来看一个中年女人唯一的快乐。下班了，找个地方快乐一下。哎哥，给我来一个那个大肘子，那肘子皮要整个浪的啊哥，那样秃了的好吃。好，再给我来一个那个尖椒干豆腐。哎哥，有高度酒吗？有，来一张。哎对，不用了，我今天自己带了。早上出门装的口粮，差一点忘了。喝点呗，只要认干，哪天不挣百八的。特别喜欢猪蹄子，今天点了个大肘子。菜都上来了，开启今天的快乐。吃点喝点吧，上班只是为了在这个世上生存，却没办法让自己开心。整一口，咚，软糯弹牙。哎呀，这一口直接给我香迷糊了，香啊！来，必须整一口。我对喝酒没瘾，喝也行，不喝不行，因为它能让我在微醺中找到快乐。炸酱油有没有更有食欲了？满满登登的胶原蛋白呀，一口下肚，瞬间回血。忙碌了一天，还是和往常一样，一个人几杯酒来忘却烦恼。所以记住，快乐最重要。吃干豆腐离不开辣椒油。我现在所干的，就是一个女人最简单的快乐，也是最低成本的快乐。来，整一口。以前是快乐的时候才喝酒，现在是喝了酒才快乐。再整一个。哎，2杯就是双倍的快乐，走一个。为啥喜欢一个人喝酒吃饭？因为找不到人喝酒。以前凑钱喝酒的全是朋友，现在凑人喝酒还得看你自己有价值没有。人这一辈子什么是幸福？在能干的年纪不偷懒，尽量多赚俩钱。下班了到小饭店点几个自己喜欢的小菜，整一口，喝几口，这不就是幸福吗？心情自己说了算才不累。吃点喝点吧，对自己好点总没错吧？人生就是这样，别人看的只是结果，牙短够不着那缝都，而自己撑的是整个过程。生活没有良药，只有手里的这杯酒最可靠。姐，给我来碗米饭呗，大碗的。谢谢啊。来米饭，我泡点肘子汤。这老板真会研究，这米饭是掺黑米了还掺红米了，还这色儿的。好喝。生菜生财，哎呀妈，裹上一锅大米饭，好像打饭包了。累的时候也不能在朋友圈里发牢骚，因为朋友圈里不一定都是朋友。不吃个坑啊，汤都泡不进去。有道理吧？这是我自己的习惯。为什么有人会抱怨？因为他活着，无论干点啥或者做点啥，都没自己说了算。吃点喝点吧，能干才能吃，哪天吃不动了也就干不动了。人都说馋人泡汤，懒人怎么的来着？我也不馋不懒呢，我也愿泡汤。人都是这样，一边为2毛半钱努力的活着，一边又默默的承受着生活给带来的各种不公。我干了，你随意。呐喊着激励自己的话，可生活又饶过谁？